欢迎来到走马观晨的频道，如果您喜欢这个频道，敬请点赞加订阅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白话版史记《孙子吴起列传》，原著司马迁。孙子名武，是齐国人，他因为擅长用兵之法得到吴王阖庐的召见。阖庐说，您所写的13篇兵法我全都看过了，可以小规模的用来实际操练军队吗？孙武回答说，可以。阖庐又说，那么可以试着操练妇女吗？孙武回答说，可以。阖庐于是同意用女子做实验练兵，命令宫中的宫女全都出来，共计有180人。孙武将这些人分成两队，把吴王最宠爱的两位姬妾任命为队长，都让他们手持长戟。孙武向他们发布命令说，你们知道你们的心口、左手、右手和后背吗？宫女们说，知道。孙武说，我命令你们向前时，你们朝自己前胸所对的方向行进，命令你们向左转时，你们就朝自己左手的方向转，命令你们向右转时，你们就朝自己右手的方向转，命令你们向后转时，你们就朝自己的后背方向转。宫女们说，是。规定全都公布完毕以后，于是陈列上用来惩罚的斧钺，随即又在三申令要听令操作。这件事做完之后，就开始敲鼓发号施令，让那些宫女向右，结果那些宫女全都大笑起来。孙武说，规定没有讲明白，手下的人不熟悉号令是将领的罪过。又多次重复号令，然后敲鼓发出号令，让那些宫女向左，宫女们又大笑起来。孙武说，规定没有讲明白，手下的人不熟悉号令是将领的罪过，但明白了这些号令之后却不遵守法度，那就是军官和士卒的罪过了。于是想斩杀左右两位队长。吴王在高台上观看，见孙武要杀掉自己宠爱的两位姬妾，大为震撼，赶紧派使者传令给孙武，寡人已经知道将军您是一个擅长用兵的人了，寡人如果没有这两位姬妾，吃饭都会觉得嘴里不香甜，请您不要斩杀他们。孙武说，我既然已经接受大王的命令担任将领，将领在军队中对于国军的某些命令是可以不接受的。于是就斩杀了当队长的两位宠妃，以此警示，然后分别任用这两位队长身后的人担任队长，又一次击鼓。宫女们向左、向右、向前、向后、跪倒、站起等各种动作都符合孙武之前所说的号令，没有人敢发出嘈杂的声音。这时孙武派使者报告吴王说，士兵已经训练得整齐有序，大王可以试着从台上下来观看，是大王的吩咐他们就会听从，即使是让他们到水里火里去，他们也能听从命令。吴王说道，孙将军停止操练，回到馆舍去休息吧，寡人不想下去观看。孙武说，大王只是喜欢我纸上所谈的兵法，不是真正想让它变为现实。吴王阖庐此时知道孙子确实擅长用兵打仗，最终任命他做了将军。后来吴国向西攻破强大的楚国，进入郢都，向北震慑住了齐国、晋国，吴国得以在诸侯国中扬名，孙武参与其中有很大的功劳。孙武死后过了100多年，又出了一位军事家孙膑。孙膑出生的地方位于齐国的阿邑，卷邑之间，孙膑也是孙武的后代子孙。孙膑曾经和庞涓一起学习兵法，庞涓侍奉魏国之后成为魏惠王的将军，却自觉军事才能不如孙膑，于是暗地里派使者把孙膑召到魏国。孙膑到来以后，庞涓怕孙膑比自己贤能，对他非常嫉妒，就设法陷害孙膑，然后依法用刑砍掉他的两脚，在他的脸上刺字，想让他隐藏起来，不敢出现在人们面前。齐国的使者到了大梁，孙膑以服刑的犯人的身份偷偷会见了使者，游说使者。齐国使者认为孙膑是少有的人才，偷偷地用马车载着他回到齐国。齐国的大将田忌对他印象很好，把他当成客人一样对待。田忌多次和齐国的贵族的公子一起赛马，吓得赌注很大。孙膑看到这些人的马在脚力上的差别不是很大，可以分为上、中、下三等。
于是孙膑就对田忌说，您只管下大的赌注，我有办法让您获得胜利。田忌相信孙膑，于是与齐威王和诸位公子下了千金重的赌注。等到比赛即将开始的时候，孙膑对田忌说，现在让您的下等马来跟他们的上等马比赛，拿您的上等马与他们的中等马来比赛，拿您的中等马跟他们的下等马来比赛。等到三场比赛全都结束之后，田忌有一场没胜，但有两场胜利了，最后得到了齐威王的千金赌注。于是田忌就向齐威王推荐孙膑。齐威王向孙膑询问用兵之法，就把孙膑当成了老师。后来魏国攻打赵国，赵国的情况非常紧急，于是向齐国求救。齐威王想任命孙膑为主将，孙膑推辞说道，我是一个受过刑而肢体残缺的人，不可担任主将。齐威王就把田忌任命为主将，而让孙膑当了军师，坐在一辆带帐篷的车中，暗中为田忌出谋划策。田忌想要带着军队到赵国去救援，孙膑说，要想解开乱纷纷的丝线，应小心用手去解，而不能紧紧地握着双手使劲拉扯。要想救助正在争斗的人，不能卷进去跟他们胡打乱打，要抓住争斗的关键之处，指导其虚弱之处，由于形势的限制，争斗就自然而然地解开了。现在梁国和赵国互相争斗，魏国最精锐的士兵一定全都被派到了国外，年纪大的，身体弱的，过于疲惫的士兵肯定都留在了国内。您不如带领兵马迅速攻打魏国的都城大梁，占据魏国的交通要道，冲击魏国正处于薄弱状态的地方，对方一定会放弃攻打赵国而回兵解救自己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一举就解除了赵国被包围的危险，而且也可以收到让魏国自取其弊的效果。田忌听从了孙膑的建议，魏国的军队果然离开了邯郸，与齐军在桂林交战，结果齐国军队打败了梁国军队。13年以后，魏国和赵国一起攻打韩国，韩国请求齐国出兵相救。齐国派田忌带领兵马前往，直接向魏国都城大梁进兵。魏国主将庞涓听说这个消息之后，带领兵马离开韩国，回师魏国。这时齐国的军队已经过了魏国的边界，向西继续挺进了。孙膑对田忌说道，他们三晋的军士一向剽悍勇猛，轻视齐国军队，齐国士兵被他们称为胆小懦弱的人，善于指挥作战的将领可以根据这样的形势而朝有利的形势进行引导。兵法上说，急行百里仓促的与敌军交战，有可能损失大将，急行50里仓促的与敌人交战，有可能损失一半的士兵。下令让齐国军队在进入魏国土地之后，先修造10万人吃饭的炉灶，第二天修造5万人吃饭的炉灶，第三天修造3万人吃饭的炉灶。庞涓带兵追赶了3天，看到那些炉灶之后非常高兴，说，我本来就知道齐国的士兵胆小怯懦，进入我国只有3天的时间，逃跑的士兵就已经超过一半了。于是舍弃了步兵，自己带领轻便锋锐的骑兵，以每天2倍的行军速度追赶齐国军队。孙膑估量他们行进的速度，傍晚的时候会追到马陵。马陵这个地方道路狭窄，而且两旁多是险峻阻碍的地势，可以埋伏士兵。于是用斧子砍掉一棵大树的外皮，在露出空白的地方写下庞涓死在这棵树下面几个字，然后命令擅长射箭的齐国士兵共1万多人手拿弓弩，埋伏在道路两侧，与这些士兵约定晚上看到有火光点燃就一起放箭。庞涓果然在夜里赶到了那棵被砍掉树皮的大树下面，看见白色的树干上有字，就点火照看。那些字还没有看完，埋伏在那里的齐国士兵就万箭齐发，魏国军队大乱，彼此失散。庞涓知道自己的智谋已经穷尽，一定会失败，就拔剑自刎，临死前说道，竟然成就了这个小子的名声。齐国军队于是乘胜完全打败了魏军，俘虏了魏国的太子申。孙膑也因为这一战而名扬天下，世上从此开始流传他的兵法。吴起是魏国人，喜欢研究用兵之法。
曾经跟随曾子学习，后来侍奉鲁国国君。齐国军队攻打鲁国，鲁国国君想要任命吴起为主将，但吴起娶了齐国女子为妻，鲁国因此国君怀疑他。吴起此时想要成就自己的名声，于是杀死自己的妻子，借此表明自己不会帮助齐国。鲁国国君最终让他做了主将。吴起带领军队攻打齐国，大败齐国军队。鲁国有人说吴起的坏话，吴起这个人的为人喜欢猜忌别人，而且非常残忍。他年轻的时候家里积攒了千金的财富，出外游历想要求官，但没有达到目的，家产也被他散尽了。同乡的人都笑话他，吴起杀死30多个诽谤他的人，然后向东从魏国国都的城门逃走了。跟他的母亲诀别时，他狠狠地咬了自己的胳膊一口，对母亲发誓说道，我如果做不了上卿相国这样的大官，就再也不回魏国。于是侍奉曾子，跟随他学习。没过多久，他的母亲死了，他最终也没有回去为母亲奔丧。曾子对他这种行为非常鄙薄，于是与吴起断绝了师生关系。吴起于是来到鲁国学习兵法，来侍奉鲁国国君。鲁国国君怀疑他，吴起就杀死妻子来求得主将之位。鲁国是个小国，而有战胜齐国的名声，因此各个诸侯国都图谋攻打鲁国。况且鲁国和魏国是兄弟国家，如果国君重用吴起，就等于是抛弃了魏国。鲁国国君因此产生疑虑，于是罢免了吴起。吴起在这种情况下听说魏文侯是个贤明的国君，想要侍奉他。魏文侯询问李克说，吴起这个人怎么样啊？李克说，吴起这个人贪婪又喜欢美色，但要说到用兵打仗，就连司马穰苴也不能超过他。魏文侯就让吴起当了大将，攻打秦国，夺得了5座城池。吴起当主将的时候，跟士兵中最低等的人穿一样的衣服，吃一样的食物，睡觉的时候身子底下不铺席子，平时走路的时候不骑马不乘车，亲自备粮食，跟士兵们分担一样的劳苦。士兵们有人背上生了疮，吴起亲自为他把背上病疮中的脓给吸出来。这个士兵的母亲听说这件事后就哭了。有人对他说，您的儿子只不过是个普通的士兵，而能够令将军亲自给他吸吮脓疮，为什么要哭呢？母亲说，不是这样的，前些年吴公就曾经为儿子的父亲吸吮脓疮，后来孩子的父亲在打仗时勇猛向前，绝不撤退，最终死在了敌人手里。吴公现在又为他的儿子吸吮脓疮，我不知道儿子将要死在哪里了，我因此替他哭泣。魏文侯因为吴起善于用兵打仗，廉洁公平，能够得到士兵的拥戴，于是就让他担任西河地区的守将，来抵御秦国、韩国的进攻。魏文侯死了以后，吴起侍奉他的儿子魏武侯。魏武侯坐着船顺着西河向下游漂流，走到中间时回头对吴起说，壮美呀，这险固的山河是魏国的珍宝啊。吴起回答说，国家的珍宝在于君主把德政施加给人民，而不在于山河是否险固。以前三苗族居住的地方，左边有洞庭湖，右边有彭里湖，却不修德政，不实行恩义，结果被大禹消灭了。夏朝的桀王所占有的领土，左边是黄河汲水，右边是泰山华山，伊阙山在它的南面，羊肠坂在它的北面，因为桀王没有修行仁政，商汤便放逐了他。殷纣王的国家，他的左边是孟门山，右边是太行山，长山在他的北面，黄河流经他的南面，因为他不修行德政，周武王杀了他。从这些事例可以看出，一个国家的强大在于国君施行德政，而不在于山河如何险要。假如您不修行德政，那么船里坐着的这些人都是您的敌人。魏武侯说，说得太好了。吴起做西河守将，名气很大，魏国要设置相国，以田文为相国。吴起不高兴，对田文说，我请求跟您比比各自的功绩，可以吗？田文说，可以。吴起说，率领3军将士能够让士兵乐意为主将去死，
敌对的国家不敢图谋攻打，您和我谁更厉害？田文说，我不如您。吴起说，统帅文武百官，令老百姓相亲赴国家，令府库充实，您和我谁更厉害？田文说，我不如您。吴起说，防守西河，令秦国的军队不敢向东前进，令韩国和赵国服从魏国，您和我吴起谁更厉害？田文说，我不如您。吴起说，这三种情况您都在我之下，但是权位却在我之上，为什么呀？田文说，如今国君很年轻，国家都对他充满了怀疑，大臣们都不亲附国君，老百姓不信任他，在如今这种局面下，相国是让您来做呢，还是让我来做呢？吴起默默地想了很久，说，国相还是应该由您来做。田文说，这就是我之所以权位在您之上的原因。吴起于是知道自己不如田文。田文死了以后，公叔做了宰相，娶了魏国的公主，但公叔从心里忌惮吴起。公叔的仆人说，想要除去吴起，那太容易了。公叔说，怎么办？他的仆人说，吴起这个人做人正直清廉，又喜欢自己的美名。您可以先对武侯说，吴起是贤能的人，但您的国家太小了，又和强大的秦国接壤，我私下里恐怕吴起不会甘心留在魏国。武侯听了就会说，怎么办啊？您就对武侯说，试着把公主嫁给他，如果他有心留在魏国就会接受公主，如果他无心留在这里就一定会推辞，用这个办法来推断他的心意。于是您就可以叫吴起跟您一起回家，让公主假装对您生气并且轻慢您。吴起看见公主轻视您，就一定会拒绝武侯。在吴起看到公主轻慢魏国的相国后，果然拒绝了魏武侯。魏武侯从此怀疑吴起，不再信任他。吴起害怕获罪，于是离开魏国，就到了楚国。楚悼王一向听说吴起是个贤能的人，等他到了楚国，就任命他做楚国的宰相。吴起明确了楚国的法律，谨慎地发布命令，裁减了那些冗散多余的官员，废除了贵族中比较疏远的人的爵禄，节省下来的财物都用来抚恤供养那些打仗的士兵，主要的政策都用来增强军事力量，揭穿那些前来游说的人的谎言。于是向南平定了百越族，向北吞并了陈国、蔡国的土地，打退了韩、赵、魏三国的进攻，向西攻打秦国。诸侯对楚国的强大感到担心，楚国的旧贵族都想陷害吴起。等到楚悼王死了，宗室和大臣一起发动叛乱，攻打吴起。吴起逃到停放楚悼王的尸体的地方，把尸体背在身上。攻击吴起的人趁机用箭射吴起，结果楚悼王的尸体也中箭了。楚悼王被安葬之后，太子即位为楚王，于是派令尹杀死了所有把箭射向吴起和楚悼王尸体的人。因射死吴起而导致被灭族的人有70多家。太史公说，世上的人一夸赞军事战法，都要说到孙武所写的《孙子兵法》13篇、吴起兵法，世上流传的很多，所以不去讨论，只是讨论他们生平相关的一些事迹。古语说，实干的人不一定擅长言辞，擅长言辞的人不一定实干。孙膑施展计谋打败庞涓算是明智了，但却不能早些使自己免除被砍掉双脚的刑罚。吴起能够游说魏武侯，形势险固，不如失意得政，但到了楚国以后，却因为刻薄急躁，少施恩泽而丧命，可悲呀。